我知道，如果你不能为了丽姐姐而去放弃自己，那能不能为了我而保全自己？ 王权这回事，不是你想要，而是你非要不可。只有登上王位，才能保护自己，保护自己身边的人。丽儿，寡人或许不能保护你一辈子，但若天明是太子，他就能名正言顺地替寡人保护你。若是你我联手， 祝福苏成为太子，夫人之位便会更加牢靠，那对大楚未来将有深远的裨益啊。本宫不能让你这么做。如果我死了，把消息放出去，就说我天光得罪了太子殿下而被杀，所有叛秦一事的责任都推到我一个人的身上。 如此一来，荆轲去秦，便不会有人起疑心了。先生。